新手朋友拿到驾照以后不敢开车上路，那么这五个技巧大家可以练习一下，练习知道以后你们再来练习都特别的简单。开车第一点，新手要具备的胆大心细脸皮厚，要对自己有信心。那么我们开车上路不要在乎别人眼光，自己开得慢怎么了，我们在一条宽的道路上尽量在右侧车辆行驶，行驶的时候啊，我们是只要控制好车速，太快了我们踩刹车就行。建议啊，在城区道路尽量把车速降低在咱们的说20-30都可以，这样是让新手先练习一下咱们的车感。你首先得敢开在这种路上，对不对？你先克服了管别人说你慢不慢，脸皮一定要厚。那么第二点就是开车遇到前面有斑马线的时候，一定不要把脚搭在咱们的这个油门上，要把我们的脚放在咱们的刹车上。哪怕你平时在这种宽阔的道路上车速已经够慢了，但是你刚开始起步刚开始练习的时候，我也建议大家啊，把车子正常的速度行驶20-30都可以，然后把我们的脚搭在咱们的刹车上，一旦前方有突发状况我们就踩刹车管他的，但是不要急踩，而是要做到远远的观察好前方发生的事物，然后再对应的踩刹车。就比如像这里啊，对不对，我们就可以把脚养成好习惯，只要见到斑马线就把脚放在咱们的刹车上。那么第三点可能就是环岛通行啊，环岛通行大家就把它当做十字路口，十字路口你怎么打的转弯灯，环岛通行就怎么打。一般正常情况哈，我要左转我才会进环岛打左转弯灯，但是每次出环岛都要打，我会把车辆尽量的驶入最里面的这个环岛，对不对？经过第一个路口，然后经过第二个路口，我们一般左转都是第三个路口，那么第三个路口我会适当的哈，在第二个路口的时候我就把车驶向外，然后打开右转向灯，这样其实是为了抢道来。同时啊，我们要注意观察右侧的车辆什么情况，右侧有车辆我们就不要抢，没有我们再适当的进入。那么第四点哈，我们掉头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在最靠内的车道，无论是红绿灯十字路口还是咱们的这一种花坛哈，我们掉头的时候提前打开转向灯，对不对？轻轻的踩刹车，来到这里哈，我们把方向盘打死，掉头的时候啊，我们掉过去以后要注意，我们不应该哈再保持匀速，比如来到这里我们要猛加速，防止后面有车辆过来，或者说防止后方车辆车速太快造成了追尾。斑马线前踩刹车，礼让行人最基本的礼貌，我们一定要走在行人的屁股后面，不要走在行人的屁股前面，这是万古不变的。第四点，那么就是变更车道，我们变更车道的时候一定要提前打开咱们的转向灯，观察好后方的车辆是否在我们的内侧。关于变更车道的详细说明哈，我前期视频有说过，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，这里我们就不过多说了。我车哥，如果这几个开车技巧对你有一点点帮助，那么记得帮我点赞关注以及分享。今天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